这是干嘛？又要开空调啊？啊？天天开空调不用电费啊？你来交电费啊？你去拿钱过来交电费。哎呦，这么大方呢？100呢？你这100块不会像上次一样又是偷我的吧？这是不是你自己的钱啊？啊？确定是你自己的钱，不是偷我的？是你的就好，你上次偷了我100块钱，这次100块就等于还给我了啊！那空调没得开。你生气也没有用啊！你上次偷了我100块钱呢啊！这是叫抵了，那空调开不了。随后主人喝多睡着，皮皮越想越气，是。凉凉夜色为你思念成河，化作春泥回着我。你开灯干嘛呀？睡觉你开灯干嘛呀？啊？没事干啊？干啥？你说的啥呀？我又听不懂，干嘛？好，你是说太热了要开空调是不是啊？啊？那开空调都要电呐，要电费的，那没钱交电费，要么你给钱交电费啊？啊？没钱开什么空调？没钱就吹风扇就行了啊！开啥空调呢？你没钱你开什么空调？我可没钱啊！要开的话你自己去拿钱，我没钱。看他去拿钱去了，终于又可以坑一次钱了。哎呀，这是这么大方，拿这么多呢？啊！我怎么感觉不对劲了呢？你给我拿拿这么大方，拿100给我开空调啊？行吧行吧，你去把遥控拿过来，把遥控拿过来，给你开空调，快！遥控拿过来呀、拿过来，对。好，这些开了，这些凉快了啊，可以好好睡觉了吧？啊，躺着睡觉啊。总感觉哪里不对劲呢？这么大方的拿100块钱当电费？哎，管着呢，还在转呢。那你去把门关一下，门关了。对，把门关一下，把门关上啊，关门。啊，对，然后上去把灯关一下，把灯关了，对，关灯。没关上啊，再关一下，再关一下。好，回来睡觉。到了第二天，我的100块钱呢？哦，皮皮，我那100块钱是不是你偷了？皮皮小妞，导演说让你们去试下戏，如果导演满意的话，让你们去演这个戏。先跟你说一下剧本啊，剧本就是小妞被枪打死了，然后你跑过来救小妞，走了半路你也中了一枪，然后你表演一段伤心欲绝的感觉，然后后面再给你补了一枪就嘎了，啊，听懂没有？好，哥大就准备试戏，预备 action。好，这个时候小妞中枪了，然后你来救小妞。啪！好，然后你还没死，还想着救小妞，
好，现在进入伤心欲绝。然后啪，再补了一枪，然后你嘎了，好，演的不错，咔，可以，演的不错，挺好。小妞，起来，演完了，小妞，快起来啊！小妞，咔，咔，起来，小妞，哎，快点起来，小妞，醒醒啊！醒醒，演完了，快点起来，起来呀！快点起来，小妞，你不会嘎了吧？小妞啊，醒醒，快点起来！哎，完了，这小妞真的嘎了，大腿腿。我希望你有一天突然变成人，告诉我，其实你是一个千亿富豪，因为被人下了诅咒，投胎做了狗，现在诅咒解除，你又变回了人形，然后给我一张银行卡。告诉我里边有2个小目标，报答我对你的养育之恩。嘿嘿。这家伙又喝多了，开着空调，别吹感冒了。盖好，别吹感冒了。来，你们看看啊，你们看看，这袜子谁咬的呀？皮皮是不是你咬的，还是小妞咬的？啊，你们两个谁咬的呀？嘴欠呐、没事干咬我袜子干嘛呀？啊，到底你们两个是谁咬的？皮皮还是小妞？谁咬的？小妞，你这表情应该是你咬的吧？是不是？啊，你准备挨打吧？我跟你说啊，皮皮你放开，你拿着干嘛呀？你放开啊！今天必须得收拾一下小妞，放开，放开呀，放开！你别拦着呀，放开！啊，别拦着，放开！是他咬的，不打他干打谁呀？啊，你走开呀，干嘛？原来是你咬的呀，皮皮，你准备受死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皮皮，你说我相亲这么多次，怎么一次都没有成功？你说现在的女人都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呢、是喜欢有才华的，还是喜欢帅的？都不是。那现在的女人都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呢？我去吃席去了，你们两个再好好在家里面待着啊！哎，抱着我腿干嘛？放开，放开！你们去干啥？你们不能去啊！放开！咱酒店不能带宠物进去，那4条腿的宠物都不给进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还变2条腿了，这么厉害呢？
那行吧，那你再去拿200块钱水礼钱啊。让你们见识一下，看我家狗能不能看得懂手语啊！皮皮过来，哎，看过来。啊！哎，你把钱拿哪里去啊？拿过来给我啊！皮皮，赶紧给我回来啊！拿过来呀！哎，回来呀！完了，你们2个在外面睡啊！我要睡午觉了啊！哎呀，热死了，赶紧开风扇，赶紧开风扇！怎么你也跑进来了啊？天气就这么热，那有什么办法呀？真的是，小刘，怎么你也进来了呀？啊？开空调不要电啊？那你给钱交电费啊？你早说你给电费钱嘛，早就开了呀！啊，开！行了，空调开了，这就凉快了啊！我们一起休息吧，啊！哎，干嘛？你抽裤子干嘛呀？哎，放开，干嘛呢？放开！哎，干啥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去，干嘛？吓我一跳！干啥呢？这个，干饭，睡个觉都不安定。好，干饭。干饭。这怎么又不吃呢？刚不是干饭吗？来，吃啊！不是你们干嘛？刚才不是干饭吗？小牛吃，吃啊！你们干嘛？我睡觉你在吵我要干饭，现在你也不干了。端午节要吃粽子。哎呀，你还知道端午节要吃粽子呢？在这里祝愿所有的家人们端午节快乐，端午安康。吃。对了，皮皮，你今年几岁了呀？4岁了。那明天6·1你过生日了不？那明天6·1你过几岁生日啊？过5岁生日啊！在这里非常感谢所有对皮皮小妞一直支持的叔叔阿姨们，感谢所有粉丝、所有家人们的一直陪伴。明晚6月1号将在直播间为皮皮举办5岁生日，希望所有叔叔阿姨们能一起来直播间为皮皮庆祝5岁生日，就在明晚6月1号晚上8点半准时开始，大家不见不散。来，我问一下你们2个啊，我这个上面放了50块钱，你们2个谁拿了啊？老实交代，快点说，谁拿了？谁拿了？啊！问你们话呢，谁拿了？皮皮，你的意思是小牛拿了是不是啊？啊！你是睁眼说瞎话，这是啥呀？啊！还小牛拿了，这不是你嘴里吐出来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
哎，皮皮你干嘛呢？有点想要抱抱啊？来抱着啊，别动了啊。随后等待时机。哎呦我的妈！皮皮你下来，有事去了。铲屎的，铲屎的，铲屎的，铲屎的。咋了，小妞？干嘛？啊？铲屎的，你叫我干嘛呀？啊？铲屎的。你干嘛呀？叫个不停的，咋了？啊？哎呦我去，皮皮你干嘛了呀？怎么抽搐了呀？啊？干嘛了？咋了，皮皮？你是生病了还是干嘛了呀？小妞啊，这皮皮是干嘛了呀？皮皮啊，皮皮咋了？皮皮？华子，啥？华子。哦，华子。皮皮坚持住，我正在拿华子。啊，华子，来华子。规矩就是规矩。有这么2个小可爱陪着，多幸福啊！如果说能一直陪着就好了。哎，你们2个跑那么远干嘛呀？哎，我这不是感冒啊，我是抽烟抽多了，嗓子不舒服啊。你去桌上把那个泡水的给我拿过来，给我喝一下。对，拿过来呀。不是你放那么远，我怎么拿得到呀？啊，拿过来一点，够不到啊？听到没有？拿过来一点，你怕什么？又不会传染。你这是干嘛去啊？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这就是我们桂林产的罗汉果啊，每个都是独立包装，个头大，品质好。罗汉果泡水喝可以缓解咳嗽痰多，具有清热润肺、咽痛湿阴、肠燥便秘的功效，价格实惠，一个才1块多。视频同款的罗汉果已经放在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，快去抢购吧！我这是罗汉果，不是药啊！过来，小妞也过来，你怕什么？又不是生病，又不传染给你们，真的是。当，皮皮。看到没有？棒棒糖要不要吃啊？50块钱一个，你去拿钱。没办法呀，你爸要攒钱找对象啊。而且你看这个棒棒糖多好吃，你看，哎，想着去拿钱。哎呦，100呢？啊，你要买2个吃啊？哎呦，对小妞这么好呢，行，一狗一个啊，2个是吧？哎，然后小妞还有一个，让小妞吃，吃完了好不好吃啊？那还要吃吧？要吃的话去拿钱。哎，拿我的钱干嘛？快去拿自己的钱，那是我的。哎，干啥呢？皮皮过来，借点钱给我。哼！哎，你怎么这么小气呢？啊！于是我就想了一个办法。皮皮过来，来给你们喝酸奶了啊！然后这有2个杯子，你给小妞一人一个杯子，你要倒哪个杯子喝啊？哪个呀？哎呦我的妈！啊，你完了，把这碗弄坏了，赔钱啊！
赔100块给我，你自己看，你看你把我弄成什么样子了啊？快赔钱！你自己看是不是裂了？去赔钱，拿钱过来，赔钱给我100块，拿钱过来。真的是，这碗都被你弄坏了，真的是，那么不小心呢啊！拿过来，下次注意点了啊！这碗都被你弄坏了，真的是，喝个酸的那么激动干嘛啊？你在干嘛呢？啊？干啥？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别生气了啊！你搞坏东西那赔钱不是很正常吗？来吃点火腿肠，别生气了啊！来，吃火腿肠消消气啊！消消气，快！是啊，是啊。皮皮，我拿10块钱给你，你帮我做一点事，快！你看到没有？这碗被打烂了啊！然后凶手我已经关在笼子里面了。这是毒药，你把这个毒药拿去给小妞吃了，听到没有？啊？哎，我不是给了10块吗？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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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咋的啦？不开心呀？啊？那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不去啊？那我带你去玩啊？不去啊？要不我给点钱给你啊？你不要啊？要不去给你找个帅哥啊？啊？让你们看一下养狗有多大的好处啊！皮皮，你是不是听得懂话？嗯。那你去把外面那个毛毛鞋帮我拿过来一下，外面那个毛毛鞋。还有一只呢。真乖，你再去房间帮我把烟拿过来。还有一个火鸡拿过来，火鸡。真棒，皮皮真的听得懂话呀。你再去把那私房钱拿给我啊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怎么这么小气呢？不给就算了。那小妞，拿你那私房钱给我啊。不是，你们怎么都这么小气啊？叫你拿点钱都不拿，真的是。走了，我们去朋友家吃肉去了。朋友叫我们去他们家吃饭，他们家有小孩，皮皮去桌上带个红包。喂，来了来了，这么快菜做好了，做什么好吃的菜呀？红烧豆腐、萝卜丝，还有什么？还炒了2个青菜，没了呀？不是全是蔬菜没有肉啊？好吧，现在过去，现在过去。快点快点，走了走了走了，别人在等着呢，快走走走走走。当铲屎官偷了皮皮的钱去喝酒，回来后招皮皮报复。
嗯。哎呦我的妈！皮皮小妞，以后你们有小孩了，你们准备教他什么技能啊？来，小妞，假如说你有小孩了，那你教你小孩什么技能啊？像男人一样去打不是你这怎么教这玩意呢？那皮皮呢？哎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拿个盆干嘛呀？啊？你这是准备给你小孩教什么东西啊？不是你们俩都教的啥呀？当你给狗教会的指令打不过的时候，还可以这样用。嗯。啪啪是啪啪啪是啪啪。打不过就用指令。嗯，是吗？哎，不来，啪啪是啪啪啪啪啪是啪。啪啪是啪啪啪啪啪啪。嗯，啪是啪。你好像精神病似的。好，好，哎，去干嘛去了？这不来了呀？哎，别闹啊！打架还动刀呢，这是玩不起是不是啊？啊！我去干嘛呢？你好像精神病似的。哎呀，我去呢！叫你碰瓷，你怎么碰个3轮车啊？你碰这玩意干啥呀？这玩意哪有钱赔啊？你要碰4轮车、小车。哎，等下出去碰瓷的时候，不要跟上次一样啊！不要去碰3轮车，那3轮车又没有钱，你碰3轮车干嘛呀？等下你出去碰的时候，找个4个轮子的小车啊，小车，最好是奔驰、宝马啥的啊！听到没有？不要再碰3轮车、2轮车了啊！那走，慢慢去走。哎呀，皮皮叫了，来活了啊！这次找对目标了啊，还是宝马。那谁，
下车下车，快下车！碰到我的狗了，下车！下车呀！这车里也没人啊！哎呦我去，这车里没人，你碰啥呀？走了走了走了！真的是车里没人，你碰啥？这啥也不是。走了，别谈了，走了。你们记住了，等下出去的时候，我找个地方躲起来，然后你看到别人车停在那里，你们就去车轮子下面躺着，然后皮皮你叫几声，然后我就过来，我就跟他说，你完了，你把我的小狗给碰到了，要不你赔200给我，我自己带他们去医院看一下，听懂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先示范一下，假如别人的车停在这里，那怎么办呢？对对对，就这样啊，走上班去，快走上班去了。哎呀，皮皮叫了，来活了。哎，皮皮你在哪呢？皮皮。哎呀，我去呢！叫你碰瓷，你怎么碰个3轮车啊？你碰这玩意干啥呀？这玩意哪有钱赔啊？你要碰4轮车、小车。啊，起来，走，你啥也不是，走了，走了。干啥了？怎么还躺啊？走了，这个车没钱。走了，哎，走了呀。皮皮小妞出去玩去了，走。皮皮小妞快点，准备坐车了。皮皮小妞，皮皮小妞。哎，你们2个在这里干嘛呀？你这是干嘛呀？啊？哎，下来！你好好看，这是什么车啊？这不是我们家的车啊！等下你把别人的车刮花了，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走，我们车在后面呢，快点！那这就是我们的车啊！干嘛呢？快点走啊！上车了！啊！不是这车有什么问题吗？走啦！咋的？你还嫌弃呢？还去不去玩了？哎，你有病啊！吓我一跳，干嘛呢？